加拿大的华人亲人们，你们好，我是老胡，在多伦多向你问好。今天是2022年6月13号，星期一，农历5月15。今天的主要内容有：大瀑布发生抢案，联邦政府减少机场延误，温哥华当场酒店爆炸，全国房价掉跌15%，夜间游湖神秘又浪漫，28%的人计划搬到小镇生活，洋街面包车案周一宣判，加拿大银行五大新规。下面看一下具体内容。大瀑布发生枪案，安省尼亚加拉地区的省开斯人市在周日凌晨发生枪案，一人身亡。尼亚加拉警方在凌晨3点40分左右接到报案，在 Planet Avenue 与 Lake Street一带发生枪击，警方在现场发现3名受害人，一人当场身亡，另外2人被送往医院，其中一名受伤者因伤势严重被转到其他城市的医院接受治疗，另外一名伤者无生命危险。联邦政府减少机场延误，联邦旅游部长说，联邦政府正在致力于在数周内解决旅客在全国几个主要机场遭遇的长时间轮候的问题。部长在接受媒体访问时表示，他对加拿大人等待数小时才能通过案件的情况感到不满，特别是在多伦多皮尔森国际机场。我要非常坦率地说，自己对这种情况不满意，我不想让加拿大人排队，我不希望国际游客被困停机坪。我们出现了问题，现在需要解决，我们正努力向前一步。当被问及旅客何时可以轻松地出行时，部长表示，正在努力在夏季旅游旺季到来之前解决这一问题，希望在几周内可以完成这项工作，而不是半年或一年。另一方面，加拿大边境服务局和加拿大航空运输安全局正在加大招聘力度，以便能够恢复到疫情前的人员装备水平。联邦政府表示，全国绝大多数机场都没有出现多伦多皮尔森机场那样的延误情况，但即便如此，该机场最近的情况也有所改善。温哥华当趟酒店发生爆炸，11日早晨，在温哥华海斯汀加梅斯瑞特发生一起酒店爆炸案，一人在酒店的事件中死亡，另外2人被送往医院接受治疗。据了解，这是一间廉租酒店内的单室住户单元，死者可能在事发前坐在床边，在爆炸中直接从2楼坠下身亡。消防人员到场后，在酒店后巷发现他倒在地上，已经没有了反应。经过初步调查，结果显示事故可能是一辆电动车的电池爆炸引起的。当时这块电池好像充电过度，之后与死者女朋友的对话中可以了解到，整个事情就是一个不幸的悲剧。死者生前在窗户边上，他要么在爆炸当中惊慌失足摔下去的，要么就是被冲击波直接推出窗外。全国房价料跌15%。一份报告显示，随着央行继续升息抑制通胀，加拿大全国各地房价会出现调整，并预计到明年年底时稳定。到那时，平均房价会较较高峰时期下跌15%。在2022年2月份的全国房价高峰期，各地房屋均价为79万，在2年期间涨了50%。自央行开始调整利率来抑制通胀，房价便开始稳步下跌。在今年3月时，加拿大平均一套房子的价格较1月前跌了2.6%。到了4月份，房价又比上个月再降3.8%。不过，虽然报告也表示这种下跌在意料之中，但他也指出，即便到明年年底，它也仍比2019年12月时高出近30%。在房价稳定前，这种下跌幅度是完全在可控范围内的。夜间游湖，神秘又浪漫。夏天的多伦多不乏令人兴奋的活动，从户外电影、亚洲夜市、还有夜光皮划艇。多伦多皮划艇公司为人们提供机会，在透明、黑暗发光的皮划艇中划桨。这是夜间游湖的完美选择。每艘船都是透明的，带有 LED 灯，配备的蓝牙。每艘船都有自己的扬声器，所以你能够连接你的手机，在扬声器上播放你想要的任何音乐。28%的人计划搬到小镇上。加拿大的房地产市场放缓，但适宜居住和可负担得起的因素，促使很多准买家纷纷选择到小镇置业。调查发现，28%居住在较大城市生活的人计划在未来2年搬到小镇生活。安省多个小镇今年的平均房价预期有15%的升幅。报告指出，40%是因为适宜居住较小的市镇生活，37%是因为房价和可以负担得起，更多绿地和室外空间也是原因之一。预期不足44万居民的市镇房屋销售和物价将快速上升，惠及人口低于10万的小镇。这些较小城镇的
的物价在过去一年已经有 17% 至 46% 的上浮，今年估计再有 3% 至 20% 的增长。 25% 的买家要靠家人财政支持才能够置业。适宜居住代表的生活素质，民众经历疫情后更重视居住环境，全国的平均物价对很多人而言仍然是一大难题，较小的城镇成为买家的选择。杨街面包车案周一宣判，四年前造成10人死亡、16人受伤的杨街面包车袭击案定于周一开始宣判，凶手米纳塞斯在去年因2018年4月23日的袭击被判犯有10项一级谋杀罪和16项谋杀未遂罪，但是法官选择等到加拿大最高法院就多起谋杀案的量刑规则作出决定。上个月加拿大最高法院裁定对魁北克市清真寺射手 BC Nelson 的判决为限， BC Nelson 被判无期徒刑和25年不得假释，每期谋杀案连续服刑，但是最高法院宣判2011年的条款违反了权利和自由宪章。这一裁决意味着米纳塞森将被判处无期徒刑25年不得假释，而不会面临连续刑期。加拿大银行五大新规，近期银行已经开始发出通知，对一些规定进行调整，并将从6月30日开始生效。例如，当银行账户余额低于100元的时候会发出警报。同时，新规也规定将信用卡丢失或被盗的责任额度限制在50元。除非有重大过失。新增以及增强的保护措施有以下五项：一、提供额外且及时的信息来帮助你做出决定，例如会发出新的电子警报，当到时间要更新产品和服务时会提前通知，将可自选的产品和服务项目单独做协议。二、对银行销售行为提高标准，例如要求推荐或销售恰当符合财务需求的产品和服务，需要客户对所有的产品和服务表示明确同意，采取更广泛的保护来防止和利用施加不恰当的压力。三、解决客户问题，要求更有效率或及时地处理投诉，提供退款作为补偿。四、提高加拿大政府支票的兑现额度。五、设置对银行雇员的举报项目。汇率和天气预报，6月13日的汇率是100加元大概兑换 525.9 元人民币。明天6月14号的天气预报，渥太华14度到27度，少云，多伦多16度到22度，雨转多云，温哥华11度到17度，雨转多云，魁北克12度到22度，雨转多云，哈尔加里9度到11度，有雨。以上就是这次的主要内容，多谢您的支持，衷心希望您能订阅此频道，再见。